庆南家己大学嘛同款推动食农教育，因带学生去番路乡农会来了解在地农产，体验甲规粒的起仔亲像变做是起饼的过程。用胶刀为起仔地头加开，刷来再搁豆豆啊，甲尾包的鸭插入去起仔内底，亲手体验来做起仔饼，来上课的人拢感觉真新鲜。家己大学带学生来家己管番路农会，用在地起仔体验食农教育。知影迄落规个这柿子的制作流程，真趣味。囡仔体验嘛，带囡仔来耍真好耍。咱若要食上好的物件，咱就爱去产地，然后要在当季来食，会有上好的品质。我相信这是上好的食农教育。家己大学为着要互北部是师专班的学生认捌家己在地农产品，初三早时来到番路农会举办食农教育的课程，动手体验做起仔饼，了解起仔为产地变产品的过程。本地是安尼定空空的起仔变做安尼水水的，这叫做柿饼安尼会当食起来，搁嫩搁香，搁会当甲咱农民辛苦种起来，这样起仔呢推广出去，我感觉这是一个最有意义的代志。亲自来到我们番路这一块土地上呢，跟我们的农民做连结，然后认识我们在地的产业，让它做地产地销，缩短我们食物的里程。家己大学表示，食农教育毋是干那只针对囡仔，大人参与食农教育的好处是，食在地、食着实的观念，会当对咧深入家庭内底。记者林伟霆家己报道。